你过四啦，而家今日上到去过半喎，我哋嚟紧可唔可以再升多阵咧？因为咧个估值其实过六楼下，你都基本上唔怕买。咁但系呢啲咁嘅图形走势咧，我唔知点解啦，出边好多人就觉得好差，但系我觉得就系好好喎。如果你想了解最实用嘅股票交易技巧同埋最新嘅板块知识，就即刻订阅我哋频道啦！散户第一条规条就是当你看到新闻报道或者分析评论的时候，好消息或者市场唱好你就去买，坏消息或者市场唱淡你就去沽。这种行为是很多很多散户会做的，但是其实是一个超级无敌大灾难来的。因为很多时候市场在你知道这个消息之前已经消化了这个消息了，所以对我来讲，价格走势和成交量才是最可靠的工具，去作为买入和卖出的指标。基本分析我都会看，但是主要是用来辅助我的逻辑推理和判断我投入注买的大小。现在港股就在大型上落市了，而美股的市宽都有转差的趋势。不过就算不是超级大牛市都好，今年我都很有信心靠短炒可以做到不错的绩效。其中我发现有些技巧是 Stan Weinstein 那一本多空操作秘笈是可以找到的。之前我都在 ETNet 的访问介绍过多空操作秘笈这一本书。这本书的英文名叫 Secret for Profiting in Bull and Bear Markets。顾名思义，你不只在牛市可以赢到钱，连在熊市都可以捕捉到一些获利的机会。是不是觉得没可能呢？这本书呢是我在我公司的书柜找到的，至于绝了版未呢我都不知道，但是好彩的是我会在这条片和你介绍书里面的一些精华内容。如果你是自三月以来炒来炒去都是输多赢少的话，这本书你一定要看，因为我预计未来三个月至半年个市都是一样会这么难炒。好，那现在我们开始了。书里面的第一章 Stan Weinstein 给交易员六个规条。第一，是不可以在没有检查线图的情况之下买卖股票。第二，不可以在好消息公布的时候买入股票，尤其是在消息公布之前这只股票的股价已经升了一定的幅度。第三，不可以在股价暴跌的时候因为股价便宜而买入，在沽压持续的情况之下股票可能平上加平。第四，不可以在线图下跌的趋势，即是一底低于一底的趋势里面买入股票。第五，无论一只股票 PE 有多低，不可以持有处于下跌趋势的股票。第六，保持一致性，如果在相同的情况底下你有阵时买有阵时卖，那你就违反了纪律了。好了，那现在我们进入戏屋了，我将会给你看一张图，这部分投资新手一定要好好地看，而老手也可以细细地品味一下以下的内容和你过往的认知有没有不同的地方。因为我第一次看的时候发现原来这个情况之下出现某一类的指标是可以这样操作和解读的。好了，讲到这里了， by the way， 我和我的团队制片花了很多很多的心思，如果你们现在可以即刻给个 like 我们，同埋喺留言区讲一声加油，就会系对我哋频道嘅营运最大嘅支持啦。跟住落嚟，我会俾你睇嘅图，虽然佢嘅标记好多，但系大家唔需要有压力逼自己一次过记得晒噶，放松放松心情。而我最后会俾一个测验你哋，睇下今日嘅内容你记得几多。好，准备好未呢？预备，三、二。这张图是大米集团的股价图。首先我们来看看支撑 support， 香港就叫支持啦。你可以想象 support 就是一个地板，下跌的力量触碰到地板就会停止下跌，甚至可能短线反弹回升。但是请你注意一点，支持是一个区间而不是一个点，所以在图里面支持最初是在26蚊到26个半左右的区间。但是注意哦，跌穿支持区的绝对底部，图中这间大米集团的例子就是26蚊，
跌穿支持区对股价未来的走势可能会比较差的，而股价测试支持区的次数越多，测试的时间越长，一旦支持最后跌穿的时候，意味着它的负面信号越关键。同埋你同时要留意，一旦下一个趋势形成之后，以图入面的例子来讲，新的跌势形成之后，新的支持区就出现了，即是$8-8.5这个区域就是新的支持区了。好，跟住落嚟讲压力，压力又称阻力。如果支持区形容是地板，阻力区就好像天花板。上升的股票升到阻力区，很可能就会回调了。同样地，阻力区被测试的次数越多，测试的时间越长，一旦冲破了阻力区的话，所出现的利好信号就越关键。在图入面的例子入面，阻力最初在$30左右，在下一个跌势之后，新一个阻力区就变成了$11.5-$12这个区间了。跟住落嚟，我哋睇下交易区间，呢一个系买卖双方进行激烈厮杀嘅区间，发生喺支持区同埋阻力区之间。喺大米集团嘅例子入边，你可唔可以揾到两个厮杀区究竟喺边呢？俾一秒你揾啊！得得得得，好，答案就系一个喺$26-$30之间，另一个就喺$8-$12之间。好啦，嚟到呢度啦，跟住落嚟我讲嘅指标会附带几个简单嘅操作规条，只要你乖乖去做，你嘅输钱几率就会减少好多噶啦。好，咁我哋继续啦。移动平均线系一样非常重要嘅工具。作者就觉得30个礼拜的移动平均线最适合长期投资者，而10个礼拜的移动平均线最适合交易员。话时话，我觉得10个礼拜对于今时今日的市场的节奏来讲，实在是太长了。我不会用10个礼拜。不过讲股先，不要博股住先，继续听埋落去。股票交易的价格如果是处于30周移动平均线之下，就不会考虑买入噶啦。尤其是在这个移动平均线处于下降的趋势，股票交易的价格如果是处于30个礼拜移动平均线的上面，就不要考虑沽空了。尤其是这条移动平均线在上升的趋势，向上突破指的是股价向上突破阻力区。大米集团的例子就是突破$12的时候，请你永远记紧两个启示。第一就是股价停在阻力区越耐，最后向上突破这个 moment 就是越有意义。第二，向上突破成交量如果比平时增量得越大，就代表买方的气势越强劲。向下突破 break down 和向上突破相反，即是股价跌穿支持区。在图入面的例子，向下突破发生在$26。同向上突破不同，向下突破就算不需要伴随大成交量，都可以视为有效的指标。拉回 pullback 出现在股票向上突破交易区间，而向前迈进之后，通常至少会有一次回调，将股价拉回上一个突破点的附近，即是$12的附近。如果拉回出现嗰阵，而且成交量大幅萎缩，在这个时候的话就机会来了， all in 啊！我讲下就不要这样做，但是你的确是可以考虑买入。向下突破都有拉回的，这张图的左手边$26水平左右向下突破之后的拉回都是同一个道理。趋势线 trend line， 如果你拿把间尺连接图形入面任何3个或者以上的点，就可以完成一条 trend line 的了。就好似呢一张图的右边展示了一条 trend line， 升穿一条趋势线即是后市向好，跌穿趋势线就即是后市向淡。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当个 trend line 的斜度很大，突破的意义反而就相对不大了。因为你想想，升得多然后调整得深都很正常，横行完再上都不定的嘛。但是当条 trend line 平坦的话，股价就向下突破，那就非常利淡了。几个顶连在一起的向下的 trend line 都是同理，跌得急
反彈得急亦都係好常見。就算突破 trend line 都唔代表後市向好，但係右圖嘅情況橫行之後突破，後市嘅走勢就會比左圖嘅情況利好得多啦。相對強度呢一個概念，我成日講，好多朋友都知咩係相對強度啦。相對強度是指一隻股票相對大市整體的表現。舉個例子，這個星期大米集團跌了 10%， 你可能會覺得扯咁弱雞啊，跌 10%， 但是如果大市平均是跌 20%， 大米集團只是跌 10% 而已，這隻股票相對強度就是很好的了，可能市場一逆轉起來，它就會成為下一隻強勢。反而這個星期如果大米集團升了 10%， 但是大市平均人人都升 20%， 這隻股票相對強度不是很弱咯。舉個例子，就好像如果我操這個盤今個月贏 10%， 你不可以因為這樣而覺得很厲害的嘛，因為原來標普是贏 20%，我其他同事啊，其他行家贏緊 30%， 咁就證明我呢個月跑輸曬啊，好差啦。介紹完輸嘅理論，我就分享一下我嘅做法啦。其實呢幾個指標係可以 mix 埋一齊用嘅。好常見嘅一個例子，只股票我高追咗，喺呢度追，跟住追完之後，嘣回調。其實我唔知佢係正常回調啊，定係中長線真係走緊下波。但係當你見到呢只股票嘅走勢跑輸大市，即係相對強度差啦，又跌穿埋啲 trend line， 呢個時候就要考慮止蝕啦。當然我哋都要睇埋其他指標啦。不過我哋先由淺入深，先覆蓋書入面前半部分嘅內容先。好啦，繼續講，我高追完佢拆翻落嚟，我唔知佢只係短線嘅回調，定係真係中長線要走下波啦。但是相对强度又差又跌穿了 trend line， 这个时候多数都会止蚀的，除非买得很小，因为如果你的注码是 sizable 的话，在这个时候你等它跌穿长期的移动平均线你才止蚀，你可能真的会输很多。一般来说，大部分人输多过 20-30% 的话就不舍得止蚀了。最後我又講下作者對沽空 short selling 嘅睇法啦。呢一個係最常被誤解同埋好少 individual investor 會用嘅技巧。沽空即係你沽出一啲你未曾擁有嘅股票，希望可以用更平嘅價錢買翻呢啲股票去平倉。如果你要在26元沽空这个大米集团，实际上你是跟你的经纪借入这些股票同持有者去交收。如果顺利的话，大米集团跌到12元，你就可以用12元在市场买回这些股票平仓了。如果不计手续费，你每股就是赚了26-12元，即是14元。所以哪个说跌市赚不到钱？这个也是我近期港股操作上面一个很重要保护正股仓位的方法。例如是长期阴跌的阿里巴巴，或者是技术指标很明显一跌的时候跌幅很大的阳明森林，这些都是我过去一个月会沽空的股票。我说这些我不是又说我赢很多，即是我不是这样的意思，我的意思是说这些沽空的获利可以令到我正股揸得比较稳，有时候正股输钱对冲的钱都会帮补到，好彩的话还有赚添。因为跌市就是淡油的牛市，如果你现在迫不及待想即刻学下怎样沽空的话，你就可以看这一条影片。听完这么多珍贵的内容，现在就考考你了。第一题，当一只股票突破了阻力区，伴随着成交量的萎缩，这个是不是好的买入机会呢？因为成交量萎缩就代表沽压都萎缩，这个讲法对不对呢？给一秒时间你去想。一，答案是错的，因为股票大成交突破才是好的买入机会，成交量不够的话，假突破的机会是很大的。好了，今天是不是学到很多东西呢？快点为自己鼓掌了。
如果你大頭蝦怕下次唔記得曬呢啲指標，你依家即刻收藏咗呢條影片，一得閒就拎翻出嚟重温啦。話時話啦，呢條頻道嘅感謝功能開通咗啦。如果你中意我頻道入邊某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可以透過感謝呢一個功能去打上呢一條影片，就算係一蚊兩蚊嘅支持，對頻道營運都係好大嘅幫助嚟噶。下一集嘅多空操作秘笈會同大家講下股票大跌之前有咩徵兆，而見底回升嗰時又有咩信號。呢條影片最快會喺下個禮拜六發布，如果發布咗，我就會將連結擺喺右上角。如果唔想錯過，就即刻按個鐘仔訂閱啦。到最後啦，唔知大家睇過最好睇嘅圖表、最靚嘅圖表係咩樣嘅呢？我都會喺留言區度分享我近期睇過嘅靚嘅圖表係咩樣嘅。我哋喺留言區見啦。多謝你收睇我嘅影片，如果你鍾意我今次嘅分享，按返個鐘仔訂閱我啦，咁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最新嘅財經資訊同埋最實用嘅股票交易技巧啦。如果你想學一啲終身受用嘅核心知識，同埋得到我進一步嘅協助，可以按 subscribe 隔離嘅 join 加入會員。下次上傳影片嘅時間會喺禮拜六，我哋下個禮拜六見，拜拜。